我孩子还有两个警察过来找我合影，真的跟警察合影，警察还是比较有经验的，跟我说说志胜啊，咱们三个合影，你就别站 C 位了，你站 C 位也太像我俩刚立完功似的。说完我真的很紧张嘛，我手也不知道往哪放，他还在那看着我，真的还跟我开玩笑说，志胜你要真不知道往哪放，你要不就这样。哎呀，通过讲脱口秀，我也认识了一个警察朋友。真的，这个警察朋友，我俩刚认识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说，志胜啊，我就希望咱俩以后就一直保持这个朋友关系，千万别一不留神成了工作关系。而且随着我们行业和他们行业越走越近，他对我的监督也越来越强。现在只要有一人出事，他就发给我一张手铐的表情包。那佩文，娱乐圈以后就靠你了。真的，这是我见过最吓人的谐音梗。而且啊，真的，就他对我的监督之言，让我总有一种我在娱乐圈里刀尖舔血的感觉。就有一次，我实在忍不住了，我跟他说：“我说我又不是法盲。”我不会知法犯法的。他说对，你不是法盲，但你是色盲，我害怕你看不清法律的红线。哎呀，而且为了这次专场，我和广志我俩还去跟着反诈民警去街上参与了反诈宣传。我俩去宣传反诈，看上去就特别有教育意义。真的，就我俩那个朴实的形象，那骗子看见我俩说啊，警察这是出来钓鱼执法了，说这俩诱饵也太诱人了吧。这俩诱饵，而且我俩真的是有些紧张了，明明是一个反诈宣传，我们过去就给一个阿姨，我说阿姨啊，我们这是一个诈骗宣传，你一定要多来支持我们一下。那阿姨听完都懵了，说小伙子，你们是第一次干这个吧？这个可不能直接告诉我们呀。哎呀，但我真的认为反诈还是很有必要的，因为我之前也被骗过，我之前就买玉的时候就中奖了嘛，中了一等奖，500块钱买了一个5000块钱的玉，还告诉我说这个一等奖全国就只有三个。我当买完玉可开心了，感觉自己很幸运，结果没想到更幸运的是，过了几天我爸和我妈分别又一人中了一个一等奖，全国最幸运的三个人相遇了。我当时就想，还真是不幸的家庭各有各的不幸，幸运的家庭都是一等奖。